Hello，大家晚上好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网盘搜索工具啊。嗯，我们知道，像平时找网盘的一些工具，基本上只能在一些博客呀，还有一些知乎一类的可能会去找，在可能是 B 站会有一些，就是网盘一类的资源，但是还是比较难找的。然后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个工具，就是可以比较方便的找一些网盘大众分享的一些资源啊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，下面这个列表，你看它只有两个的，这个不用管它，我们直接在里面直接搜索。比如说我们搜微信，对吧？它会直接把刚才显示的，还有一些其他跟微信相关的都搜到。那还有什么一键屏蔽更新啊，什么防撤回，什么会有神仙微信群一类的。至于具体都有什么东西，这个咱也不知道啊。啊，它会出现很多。这是应该是 UC 的，UC 的，然后这是百度的，就是我们用它可以搜到很多相关的一些资源。它还在转圈，就还在搜索中啊。这些是已经缓存下来的，应该。然后我们要想找什么，比如说，最近在 B 站看到，刘亦菲比较火啊，我们先搜一下，你看就会出来很多。我们点进去看一下啊。它这是作品集，就是各种作品一类的，可能就是相关的一些东西嘛。反正具体你们想找什么东西就自己去找就好了。比如说你看 AE 这个2025，还有一些模板啊什么的，全家桶啊什么的。PR 剪映什么东西都出来了。反正这个工具就是这样啊，然后你们自己去搜，自己怎么用就随便了。